昆曲配乐没听错，使用电音元素。戏曲身段竟然看得见卓别林式喜剧影子，加上现代舞，原本会的戏曲的东西，然后放在不一样的地方，然后就发现不服务剧情的时候，其实它会产生出另一种美感，然后我们觉得其实蛮有趣的。不要求我啦，哎，老五讲啦，哎哟，那天啊，三万人哦，剧团哦，算资深的团员哦，是哦，你这两年呢？客家布袋戏《人与偶》零距离放进现代生活剧情。你好，欢迎光临。帅哥，七折眉头。你嘞哦，又多嘞。而且体验你的身份，比如说李白度有个谈恋爱的故事，谈恋爱故事可能用葡萄衣，还有老人，好、哦，用它来谈恋爱。其实还有用光影的部分，也就用到现代剧场其他的偶的一个系统的演出，所以它其实是一个综合在一起的一个创作展演。六档实验创新戏曲，传统现代元素大熔炉，折射出万千风情。11月，拭目以待。台视新闻肖志杰、李明华，台北报道。